当我跟帅哥搭讪失败，找森森帮忙。哥们鞋挺好看啊，谢谢啊。但是这假的吧？毛病，我这个鞋是真的，不会买的。哇，看你这鞋不是限量的吗？你看你这个这走线就也不像真的。我真的是装过来的。没事，挺好看，挺好看。我跟你说，挺好看的，真假无所谓。男生买就买，女看就不。我不看，我不看。过来，你过来。不用，哎呦。不是，给你看。包括我加上鱼镜，男生买个假的挺正常的。加微信，加微信，我这边给你。我这边给你。你加我微信，那我直男啊。你说我鞋子假的怎么行？那加一个吧，你找我吧。牛皮。Nice.